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的策划的主题呢是打算做一期夏日纳凉主题。然后我们今天来到的地方呢是北京最大的密室鱿鱼联盟。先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四位嘉宾。好好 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新特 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吴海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不是付思超，我是傅娇娇。我今天可以不是儿子 <laughs> 我今天怂了，我是付娇娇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不是一个一，我是一个一个。我是二娇小鱼啊。 所以一会儿就几位会打算保护我们的思超吗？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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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会不会不会好，那我们现在过去选衣服，然后有我们的绝字谜是吧？好嘞好来。Two thousand years later。给皇上请安。嗯、哎呀，打死哎呀！哎，咱们给甘老师给甘老师发微信，问他怎么样吓人？咱们下人 p c 咱们下人 p c <laughs> 钢琴可能在里面打完 p c 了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Hello，看我。我们了好了,我们了好了好了好,好带刀戴老带刀哥哥没见过吗？早说呢？咋嘞？好嘞，各位老师，请备好了吗？是、啊、这、啊 这部宫斗剧的拍摄，每个人都有角色。咱们争取啊，把咱们这部剧给它拍绝了。啊、第一个呢是虚野大景，可以回到历是回到什么？虚野八景。后面呢，这是一个王爷，王爷喜欢就听他，王爷喜欢王爷，王爷嘛，他们这个型其实有点怪。那我欢他了你，谁喜欢你啊？你走开！真的呀，你走开！你给我拍我脸！这是谁？陈传陈传飞，你你合适？这个是个王爷，侍卫太棒了，我是个侍卫。 对台词哦，你还不出来哦？啊，真不好玩啊！你再不出来我就走啊！我醉，我醉，我醉，我醉！他怎么没了？护住我好吗？你走，小李子。 老师上手啊！陈飞老师起身。我跟你讲，我先试呗，我可转。向后退，向后退。哎，抓有人！有人，哎，姐姐，我有茶艺，您要吗？哎！别拉！别拉！摄影老师，摄影老师，摄影老师，了！

小、啊、心车！是不是？啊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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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、嗯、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线索的、啊、要干嘛？这个是应该是找不,不懂。女鬼！哎别吓我！ 海哥不见了！我再去，我再去。老不，他太不见了。我再见，那太棒了。姐，你在里面不害怕呀？你是个男子汉。我不是，我是胡骄傲。哎，我们要进去了，可以开吗？进去吧，找线索的时候不会出来什么东西对吧？找线索，是这个吗？看一下这上面有没有能转的东西，或者是能拿下来的。开开灯吧。开灯。要不，哎，放我们走吧。 密室嘛，密室应该是解谜，然后去逃出这个房间，对吧？对，就你要找线索。是解谜，所以主题它是可能是应该是恐怖，应该是解谜，那是动用我的大脑。不是敲，没有脑子。砰、嗯！慢慢好了，该我了，该我哦哎呦，哦、哎呦，哎呦！啊，你没事吧？你还好吗？啊，你是男生啊？<哇>王爷吧，这是。 这歌还是他们想怎么办？哎，怎么突然进来？还没看我演完。我演，好帅，好帅，好帅帅，真的帅，真的帅哥，真的帅。我们这没话说，真的。哎，刚才回。哇哦！我下次拍杂志就这个姿势，我也要这个，是吧？看来哥上过唱跳舞台啊。创造赢二零二三。 先来呀、啊，跟不私掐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我先问一下，是是是单人吗？双线人，双线是吧？对。走吧。啊！你们二位过来。来<吧>你听清楚了吧？刚才。其实我刚才突然觉得没有那么恐怖，但是这个 flag 我不敢立。走啊！走。 据工作人员私下爆料，此处两分钟，傅思超就在地上没起来过。别吓他，别吓他，别吓他，<哇>别吓他。信物、啊啊、拿走了吗？信物自己拿着。好、啊，把铃铛给张家。得嘞，给的。剩下的谁来呀？铃铛、啊啊、拿着。你是真不懂规矩，<laughs> 看着他。 嘿，嘿，什么声音？哎，你有没有？你你知道周杰伦啊？跟咱家过来。你知道周杰伦？我跟你说，在我们这个年代，周杰伦还有创造营二零二一。你说完了吗？可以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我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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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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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还行啊，这还好吗，吓了一跳而已嘛。听咱家说，总算帮助咱们娘娘完成了这最后一件事情，咱们娘娘会告诉你们该去往哪里。陛下了，都非娘娘，奴才告退。好、啊，走吧。哎 法器，对，好的，快去找去啊，走走走走走走，等会儿你别对着我，别对着，哥哥快走，来来来，我在这儿，来个人，来个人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哎，哥喂，别，他勾我衣服了，大哥，大哥，他勾我衣服了，我的妈，大哥，找撒气 我去拿笔、啊，那那那，那走，我们去。好，我们去找法庭。让让鱼哥赢。好了，鱼哥赢了。看看有没有法器啊？有了，嗯，是的，没有，是的。下面哎，下面是什啥,啥？这是个 B C 吧？这上是吧？来来来，看一下，不行，看看，真是个 B C，看,看真是个 B 是，绝对是。哎后面有人，哪有人？你肯定是 B C 藏了。不认识。这肯定和刚才那个道一样的，你没说看看可能是线索，你看看。 没事，不着急，先先放着。哼，这个头，发。傻子，什么？这就没意思了。你啊，我演好久了。我一下，那张一真的一动不动啊。对他一直把头卡了。学拼图是吗？有够不够？图够不够？不不，是一二三四。你看看来了，谁要谁要谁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。你看，请你承认啊，这是往右移啊，整个往右移，然后最白的个。 没事，吧，反了，这个不是不是这个有一个这这对对了，这个了，了了，好，听有东西开了，那边，好、啊，我知道了，走去去这两个地方找红豆一十八颗，黄豆二十八颗，法器需要铃铛，你们先去找胸骨毛发、啊，然后神龟神龟潭内需红豆一。 放到这儿，放在这儿，放在这儿。去，一张新特，张信特，哥哥去拿瓜果果牌。哦，我跟你说，瓜果果牌。哎，都来个人，我一个人害怕。来个人，来个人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成长线在，成长线。我懂，我懂。还有个茶吗、哦？好混乱，好混乱、哦，好混乱，哦、这是茶。 你看哥，这是有脑子的样子吗？哥、啊，这是有脑子,子吗？对不起呀，你法杖没了。哥、啊，啊、<laughs> 你法杖没了。嗯、哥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出门没带脑子，不好意思。哥，这你给我找个地方坐着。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生气给魔鬼留个地。拿起来，拿起来，你去哪儿？啊，啊啊啊你出现了。 坐下，坐下。张兴哥，你麻去！张兴哥，你对不起哥，我们真的没有脑子。他是我们创造营出了名的画多。不是我刚才以为你要拿那个道卡，让我帮你拿着但是你现在又放回去了。你现在拿着，我以为你是拿道卡。要磕一个，哎,哎，哎、你走开。 谢王宝强，棒棒棒棒，我我好，好，恭喜东宴杀青大吉！哎，老师，谢老师，表现都非常不错啊。谢谢老师。好咱们呀，这瓶先拍照，待会儿开庆功宴。来，各位哥准备啊，我们开庆功宴了啊！哎，导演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 哎，你要不要 C 这么足？太吓人了！但是这话太多了。我到底来密室的角落他。好了好了，我们刚刚刚结束了一个两小时的密室，来四位弟弟分别来说一下玩密室的感受。从这边胆子最大的副司长来说，看他们的表情就是哇，真的吓人啊！我现在，你知道，这是当时有一个咱们的姐姐在站着，那我被吓得之后就跑,了就跑了，就撞到她身上，直个撞个脸，撞了之后，真的吓人，我真的不是人。 如果下次要,要来的话，你还把吗？对下哥邀请？我至 <laughs> <laughs> 超再也不玩，<laughs> 除非是不恐怖的话，可以解谜，我很用脑。我我是 <noise> 一定要，我四样哥哥，我觉得这个还能接受一丢丢。我觉得。 还好吧，但是我好累啊，因为我被两个人拖着。俩两个来？来说说他的名字。傅娇娇和呃于根莹。于根莹是伪装自己，就是他又要有那种父亲的那种威严要盯住，但是盯不住。傅娇娇就是不行。一个印象很深的是里面的那些演员 PC 演得很好，对的，嗯、他们演得真的很好，<对>而且很敬业。但是看他们嗓子已经哑了，对对，所以我看大家就是还蛮连环，对对,对对对对。连环 但就是经过今天，还蛮喜欢的密室，之后有就也可以常来。我模仿大鱼跟你下次。我找东西，不要怕，什么不要怕，谁怂不要怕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爸爸们，感谢爸爸们，谢谢照哥，我看不清他，就没那么恐怖。他会在你这里出现，你看着。我看到那个 U E 那个，我你是怎么忍受的？看这个，今今晚跟我一起录哦。这个我不吃，我不行，会吐的。你要试试，你要试。我卸去装香水，我操，装鞋。 <滑>眉毛擦掉。